卧龙凤雏，得一安天下。裘家兄弟，非一走天涯。我是裘家老四 Lyle Ball， 欢迎收看我的频道，一同在 NBA 世界里走天涯。It's the Denver Nuggets and Miami Heat Game 4 of the NBA Finals. NBA 总冠军赛在6月10日进行第4战，金块保持前一场在客场大胜15分的气态，第4战依旧展现强悍的团队战力，前3节持续把比分维持在10分差上下，以2位数领先分差进入第4节。而尽管热火第4节试图追赶，在约末节剩9分钟时，约基奇因午饭被迫下场，然而热火未能有效缩小双方差距，最终金块以108-95赢球，系列赛率先取得3胜，有望回自家主场封王。约基奇在首节比赛中不幸扭伤了右脚踝，这是因为在争抢篮板时不慎造成的，尽管受伤，但他经过短暂处理后仍然坚持回到场上，继续奋力战斗。上半场比赛中，他和戈登各自贡献了16分，帮助金块队取得了4分的领先优势。进入第3节，金块队的攻势更加凌厉，戈登表现出色，100%的命中率独得9分，而约基奇和穆雷也合力贡献了13分，同时迫使热火队的命中率低于40%。金块队趁势拉开了13分的差距。第4节进行到9分24秒时，约基奇吞下第5次犯规，被迫退场休息。热火把握机会，巴特勒拿下7分，一度追到7分差，但在穆雷的反击之下，比分持续在10分差距徘徊。这时约剩4分钟时，约基奇重回到场上，布朗也在此时跳出，最后时刻拿下11分，搭配 KCP 的外线，金块领先持续拉大，球队也基本稳定了领先局面。金块此一阵中有3人得分破20，其中本场戈登的表现特别出色，15投11中的高效率，就连平常被放投的3分球也4投3中，全场拿下27分、7篮板、6助攻，加上板凳的布朗爆发，全场11投8中，贡献21分。热火方面，虽然全场有6人得分上双，但全场比对手多发生8次失误，可以说热火是不管在进攻还是防守都被限制住。本场比赛依旧是破纪录的比赛，虽然今天穆雷只有进账15分，但也传出12次助攻，成为联盟史上首位在生涯前4场总冠军赛助攻数都达双位数的球员。今天更是在约基奇出现犯规麻烦的情况下，扛起攻势发动机的角色，全场送出12次助攻，且未发生任何失误，这也是联盟总冠军赛史上单场0失误，送出助攻次数第3高的球员，仅次里德在1986年创下的17次，以及魔术强森在1987年的13次。而本季总冠军赛来到当前局面，热火目前陷入1-3落后的绝境。过去联盟历史上仅有一队能够完成逆转，那就是大家所熟知2016年由 LeBron James 率领的克里夫兰骑士。说完总冠军赛，让我们来到休赛季的交易市场。先前传出将被裁掉的 CP3， 近日又有新消息指出，太阳球团有意用他去交易76人的球星哈登。目前可知 CP3 在2023到24赛季的年薪为3080万，其中有1580万是受保障。若太阳没有在6月28日之前税出 CP3， 他的合约将会变成全额保障，而哈登目前可以选择是否执行自己2023到24年赛季价值3560万美元的球员选项，这也让他能在休赛季找寻更适合自己的下家。不过哈登也必须得要在6月29日之前决定是否执行下一季球员选项。目前消息指出，若最终交易未达成，保罗被释出后，包括湖人、快艇、塞尔蒂克、76人、公牛、灰狼、灰熊、独行侠等有意争冠球队都想得到他，而活塞、魔术、爵士、马刺等重建中队伍也对他有兴趣。保罗自己也表示自身油箱内还有油，也间接表示不会接受老将底薪。根据 ESPN 记者文霍斯特评估，若保罗成为自由球员，最有可能加入洛城双雄。而近日联盟中达成了休赛季首笔交易，由金块雷霆推动。根据 ESPN 记者沃神的报道，
金块将会送出2029年受保护的首轮选秀权，换来雷霆在2024年首轮最低顺位的选秀权，以及雷霆在2023年的第2轮37顺位选秀权和2024年的2轮选秀权。大家都知道，雷霆在前些年累积了数十张选秀签，目前统计，雷霆在2024年拥有4个首轮权。目前他们依旧是保持未来潜力为主轴，相对金块则是需要争取现有的竞争力及更多交易筹码。这笔交易对两队可谓双赢。联盟内部专家指出，由于金块交易并未涉及到目前正在打总冠军的球员，因此允许在这段时间内进行交易。另外，位于西区的明尼苏达灰狼队近日也传出将在未来几周内寻求把唐斯交易出去的可能性，主要原因还是在于上季花大钱将中锋戈贝尔挖来组双塔后，唐斯明显无法适应他身处的位置。然而他在护框能力上确实不如戈贝尔，加上灰狼未来将会围绕爱德华兹建队，所以目前唐斯的定位就更显尴尬了。不过也有外媒指出，唐斯本季为了灰狼已做了相当程度的牺牲，打了几年中锋的他，为了配合戈贝尔改打大前锋，不仅增加不少外线投射，也减少内线单打机会。只是随着灰狼在今年季后赛首轮遭到金块4胜1败淘汰出局，就将唐斯交易掉，灰狼也太残忍了。最后近日有消息指出，在总决赛第3战开打前，有记者提问联盟主席希尔佛，全明星赛未来是否会采取美国队对决世界队的赛制。希尔佛回应道，下个赛季应该不太可能，但随着今年又诞生另一个国际球员 MVP， 联盟已经变得更加国际化，我们是应该好好考虑这个新赛制。我想球迷和球员们应该也会对此充满极高兴趣。但同时，希尔佛也指出公平性问题，当前国际球员依旧只占联盟的 25%， 这或许会引来一些反弹。在这几个赛季，我们都能看到国际球员基本已称霸这个联盟了。过去引领美国篮球的球星，都因年纪、伤势或是阵容影响，导致声势不如从前。这也让这几年的 MVP 投票人选前3名基本都是国际球员，这或许也是进到下一个时代的过程吧。